现在又要再搓一次鼻子了。你放进去，我一直狂打喷嚏，我根本就弄不进去，我那搓到哭哎、真的好痛哦！这2.5公分了吗？再一次。好，然后我流眼泪了，然后放进去，上面好像我的鼻屎哎、还好我有刷牙，如果没有刷牙的话，可能没有刷牙的话，你就会闻到你口臭的味道，可以吗？哎呦呀，很像棉花棒你在弄鼻孔，但是他说要用进去一点，但我好害怕。哎呦呀，算了，就这样吧。然后他要把它。它这里要先滴6。再抬起一点，让它变平的。来改成水平的哦，水平的，水平的。我直接放进去。好。奇怪而已。怎么眼泪停了？别正常。这样搅10次。2、3、4。好，滴进去，准备看状况。90度。应该可以了吧？还要再高一点，我都流眼泪了。应该可以了吧？欢迎快快别干嘛呢？左右两边都要吗？
姐姐你很讨厌。哦，我转太多圈。啊，很不舒服，再是这个样子，你看不舒服啊。我还是比较喜欢给别人吃。哇，这不行，这好像打喷嚏。哇，太扁了，手那么长的。哦，这个超级不舒服。对，溶解液。然后再换另外一侧，这鼻子。Round 2, Lady Go! Oh my god！ 然后就是那里面有转十下创作的灵感。One hot chew, one hot chew, one big hot chew, one hot chew, one hot chew, one big hot chew, one hot chew, one hot chew, one big hot chew. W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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hot chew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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cool.